本想来个小鱼炖豆腐，结果却变成了豆腐炖小鱼。但是配上这野酥子和把蒿，这味道真叫一个地道啊！今天来整点小鱼儿，好几天没吃了。今天啥捂点小鱼，然后再抓点，不够就搞网捞呗。对，双管齐下。底下一会儿钓鱼的呢，在那，在那钓呢，也是野餐的。这水呀、上面施工了，今天水稍稍有点浑呐。没事。咱看不着鱼，鱼能看着食儿，反正是。那是准。哎呀，咬我脚了都还。饿了。桶还丢了一个，就剩俩了。下这儿行。完事儿。完事儿，走。走，开捞吧。开捞。看搞这个网能不能捞着。水干浑了，这水。哎呀，有一条，还有俩呢，两条换进去。来，有吗？没看着。快！在那个拐呀！哎呦，这家伙太可怜了。怎么个事儿？啥事儿没有啊？这好吃的。那钩机给它过去了，我把骑过去吧。走吧，往下去了，捞没有？捞半天捞了3条啊，看虫怎么样吧。是。来吧，看看这个，时间太短了，这才10来分钟，能有货吗？哎呀，这样有几条大的，还是这玩意儿好使啊，还行啊。我寻思要废了呢，今天。不洗着流还能进，还能进。再下一波。又多了不行，铲呗。啊，每回整个满桶每次。来，找上绳。行，先下着吧，那个先不起来，再等它半个点1个小时的话再起，爆桶了。走，攒吧，走，再溜一圈，溜达一圈，找点野酥子回来炖鱼，让它下一会儿啊。野酥子，能不能吃上还不一定呢。行。哎呀，都赖这个钩机呀，就他给整的，整不着鱼了。哎呦，发现宝贝了！后边有没有认识这个东西的？这可是小时候的最爱啊，现在不大好碰了呢。哎，还挺好吃。纯野生的啊，野生托盘，看这颜色，这边老多了，讲究啊，尝尝什么味儿？哎呀，酸甜的。哟，这是什么宝贝？乌松是吧？这玩意儿没有毒，属于蟒蛇的一种呗。好像碰到一颗呀，这个就是。哎呀，这味儿是浓啊，一老远就闻着了。把蒿，还有把蒿，开这个花这个，开兰花这个，这是把蒿。一样来点呗。来点吧。哎呀，这味儿。这味儿不一样。野酥子配把蒿，味儿老大了。够了。不用，炖鱼稍微借点味儿就行。走，起网去。没2个啊。让你起了吧，这么长时间。起个尖的那个。哎呀，这个多。钓也是，有大的它不愿意进。行啊。有毛不秃啊。大的小的凑一盘就得了。哎，行，对付一盘。哎呀，行啊，借个味儿吧，得亏拿点豆腐，摘摘。虽然少啊，但是小点也不要啊，多放。
点精品得了。行，你拿了一份豆腐借借味得了。行，走，开整，跟来雨的天。哎，这小地方做个饭挺好。挺好啊。一会儿就坐那小桌上喝。葱姜蒜，干辣椒，来一杆子，好，借借味儿吧。行，尝尝鲜挺好。啊，我这豆腐，今天主要吃的是豆腐。哎呦，火，好，够用。你那这个啥野酥子？辣椒啥大啥的，野酥子和粑粑啊。行，这俩今天这俩味儿行。行了，开焖吧。哎呀，行了啊。行，一边吃一边咕的。对，来点小香菜，这他妈纯的酱豆腐。酱豆腐挺好吃啊，主要是配了那个粑粑和那个野酥子，对，这就是灵魂就上来了。来，一点大米饭还行。那豆腐啊，没鱼，咋没鱼？瞎说。慢点吃啊，别疼啊。看着啊，葱白豆行，味道还行。行。啊，顺便上来刀块鱼。行。再来一个，哎，味儿好啊！啊，粑粑味儿老浓了，是吧？哎，你喝不喝？他喝啥？他不喝。我喝啥？我感冒呢。他想要菜刀，我不行。哎呀，这小酒做一口，小地方多好啊！我想菜刀。这说对了。来，就这风景嘛，没有菜不得喝它2瓶呢？啊，有毛病吗？行，原汁原味的东西好。哎呦，小火慢慢咕嘟着哈。好，这灵魂没白勾啊，嘎嘎是味儿。哎呀，这好劲找这玩意儿。这不有的是鱼吗？招呼没有鱼。我告诉你，那就是大海捞针。其实豆腐比鱼好吃。甜不成啊？哎，俺不喝，咱俩整。豆腐好吃，嫩，有点想不起来了。咋的？上主食了？煎了，不喝一口。主要怕饿。这汤蘸点煎饼，你说老盖了。蘸粑粑味儿。没有粑粑就不行，不是这个味儿。确实啊。最主要还有野酥子，应该有2样灵魂。看花呢。一会儿我渴了，你吃啊？你喝完了，你们不吃素吗？最好吃。这小辣椒挺好，卷上。又开卷了，看，控制点这卷辣椒没事啊！今天没啥卷的，没啥东西了。卷这炒叶子吧，这啥也行啊。嚯！哎，行。你在这喂牛呢吗？其实这个菜吧，说心里话，真挺好吃，真好吃。就这豆腐没有这点鱼介味，它能好吃吗？要焖点饭行，和饭老香了。那是，那还说啥了？哎呀妈！你给我卷这玩意儿，这大梗子，薅杆嘛，这不？你整出来太老了。这味儿嘛。陈哥煎饼干2张了，我得来点。哎，正好吃。蘸点汤没治了。哎呀，那一袋都再整没了。你干3张还不没？家伙，下雨了。这小锅正好。下雨了，得亏挪来了。你看上屋了，在外边又挨浇。